Bonjour à tous, vous êtes sur LCF et aujourd'hui j'ai le plaisir de recevoir deux peintres tout droit venus de Chine, Madame Dong Chunlian et Monsieur Xu Zhenshi ainsi que Gong Yan et Ma Xiaoxue. Bonjour, Dong女士, Xu 先生您好. 你好. Alors, vous exposez en ce moment vos œuvres à la galerie Art en Trance dans le 3e arrondissement de Paris. J'ai eu l'occasion d'aller au vernissage de cette exposition le 2 janvier où j'ai pu rencontrer Ma Xiaoxue et Gong Yan. J'ai d'ailleurs été impressionné par la foule qui était présente, plus de 100 personnes pour admirer vos œuvres qui sont, je dirais, teintées d'originalité, en tout cas pour nos yeux d'occidentaux. Nous y reviendrons. Alors ma question, pourquoi êtes-vous venu exposer à Paris? 到巴黎来展览是因为巴黎是世界艺术的殿堂，人们都想搞美术的这些范畴里面的艺术家都要向我来，所以就是说，另外呢，我们搞的这些中西结合的泼彩画呢，更适合于就是说。法国人民的喜爱，所以我们抱了这个目的来专门进行交流的，这样是。Vos œuvres ont dégagé un style très particulier qui m'a marqué. J'avais une question. Quelles sont vos sources d'inspiration principales? 我呢已经工作50多年了，从艺茶从60年开始，也差不多有60年。那么就生活当中积累了，因为美术作品要用美术的语言来反映时代，反映人民的生活风俗习惯。那么我这呢，就是当了5年书读了以后，后来分配到人民美术出版社，那现在属于中宣部中国出版集团的单位。那么一辈子干了一个编辑工作，那么走遍了中国各地，那么给各种层次的画家做画册。那么也给这些从他们从中学了不少知识，那么这个呢，就是对我的这个创作呢拓宽了思路，因为当时等于是搞编辑工作，等于又上了一次社会大学了，就是别人学不到的，我许真是学到了，因为在看别人的作品的时候，从中吸取了他们的营养，这样。Merci, merci. Je me tourne vers Madame Dong Chunlian. Alors, vous êtes en collaboration et ça c'est quelque chose qu'on ne voit pas souvent, en tout cas en France. Cette collaboration, elle se passe sur la peinture même. Donc, j'aurais voulu. Est-ce que vous pouvez revenir sur ça, s'il vous plaît, Madame? 徐先生呢是中国画功底非常好的一位先生，因为他那个在中国美院潘天寿是院长的时候，他潘天寿的弟子，所以他在这个中国画的这个功底画的特别好。我呢，因为是我喜欢大自然，我这创作灵感来自于那个山山水水，因为我生活在一个非常非常非常美丽的乡村，从小在那个青山绿水当中，所以我每天就是饱尝了这个大自然美景的这种陶醉，所以即兴的，我的作品是很即兴的创作的，没有很多的构思，就是我看到一片很漂亮的那个绿色的水啦，或者是青色的山啦，我就想用很多的颜色把它放在中国元素这个中国的宣纸上把它泼出来。所以我泼的是一个这个沉默作品呢是不够完善。那么徐先生呢，他因为是我丈夫的同学，所以我们经常因为在我那个我自己有2个艺术馆，有一个艺术沙龙。那么我经常会请徐先生他们同学们一起过来搞活动吧。然后我们就觉得徐先生这个在我的沉默画上补景加他自我的画更完善，就是这样的。中国画呢就有具象的一面，就是工笔画，就写意画是诗情画意的，简笔画，用简历的笔画来描写一个自然界的一个生活体包括人物
怎么讲？就是这个从我们这个正规的艺术院校，这在5年当中的学习呢，基本功都已经都学到了。走上工作岗位以后呢，也接触到好多这样的大家，那么我们从中也吸收一点。那么现在呢，董春莲女士呢，她画的那个泼彩画那么又有西方的色彩，也有中国画风景画的诗情画意。那么就是说，你画太具象的，就跟那个很细腻的东西和它泼彩的这种大面积的一种色彩的处理呢不协调。那么就只能用我这种写意的笔墨，也是很简练的这种语言，把它汇合起来，成为一幅作品，成了他要表达的诗情画意，这样。那么现在呢，就是国际上对我的评论，就对我作品了，又有西方的色彩，又用了就是中国的水墨和油彩不大有隔阂、不容易融洽的问题。等于我从我们这个2个人的作品呢，得到了一些回答，就是迈出了一步，所以是有说肯定了我们成功之作吧，就是沟通了中西方读者喜欢的心目当中的艺术作品Merci beaucoup. Et j'ai envie de rebondir un peu avec Madame Dong Chuen Lien. Est-ce qu'il y a un voyage chez vous, Madame, qui vous a marqué vraiment au point d'influencer justement votre inspiration, voilà. 其实那个旅行，我每年都是喜欢到每个地方，很多地方，包括国外哈。那个很多旅行，因为每一张画它都有一个故事，我没法形容是哪个旅行创造哪一张画。那么其实我那个经常喜欢自己开上车到山里，到大山里的，或者到那个大江边，这样。这每张画它都会有不同的旅行，所以我没办法是跟你说是哪一张画在哪里。有一个节庆看到一个很美的这个环境，那么我回来就会把它那个比如说是那个有的就是很透明的山水，那么我们桂林山水，其实我们富清江山水还有黄山，中国的。还有那个，其实我们山西有那个黄土高坡，就我画上有黄土高坡，那么是我工作过的地方，那都是很大的，就是黄土高原，反正不同的地方就创造不同的作品。这几年呢，就是董女士给我们合作就是说我们同学有的在中国美术学院当系主任的。居然还没到草原上去，没到西北去过了。董女士就领了我们到各地去深入生活，到内蒙草原上去，是吧？这个到看的有登这云冈石窟、五台山，壶口瀑布，有一次呢，就到青海、宁夏、甘肃，那里就是有沙坡头，有沙漠，是吧？这个。看了有些寺庙有青山绿水，有西藏高原的这些景观。那么这个呢，就是他也是领了我们就是去体验生活，他也得到感受了，是吧？那么还有呢，就是我们每年差不多到他家里先去活动，这么时候呢互相交流，所以他在生活当中的感受是从他色彩来表现。表现了以后呢，就譬如画的一些沙漠上面什么的，我给他画的骆驼，画的马，画的羊，是吧？这么就是你唱你的调，我给他配的曲子，就这张作品就成了，就是。D'accord. Alors, maintenant, une question par rapport à votre enfance. Par rapport au premier contact avec l'art que vous avez eu, un souvenir d'enfance qui est marquant, et je vais vous laisser répondre l'un après l'autre. Madame Dong Chuen Lien en premier, peut-être. 因为我生活在一个小镇上呢，那些就是说美术学院的那个，就像徐先生他们那一辈的美术学院的学生，他们会到我们那里来搞写生。呀，我当时非常奇妙，
他们就哪有那么小，一支笔哈，把我家门口的那个河呀、树呀画得那么漂亮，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很向往，觉得那么美，那么神奇，就是那是很小，就是10岁还不到的时候。就能让美术学院的学生到，因为我们是一个风景旅游区，所以美术学院的学生每年都会到我们来搞写生，住了我们那些农村的家里面，这样，所以他那启蒙的就是他们的学生，但是对我来说那会儿我就是我的老师。D'accord. Monsieur Shujunshi 那个刚才董女士说的，他家里的门口就对面就一片树林，就在看到家里上面有等于是有倒影了，本身就是一张画啊。他的墙外面有耕牛，有牛有羊有狗，还有庄稼，那么我自己呢，就是说，因为童年的时候，因为是我的干爹义父就在我们家的门口，比松江也就比这个稍微宽一点，他家就在我们家2代人，我父亲是他妈妈的干儿子，那我是他的干儿子，所以呢，因为他画画呢，就是因为他还没成家，但是呢，对我呢，因为这个小的时候糊头糊脑很可爱，所以他经常到他家里去看了画画，那么也受到熏陶了。直到他那个时候，那是38年、37年的时候，那么就是我在小的时候，就是也4、5岁的时候，经常那去。那么他家里像布置了好多画，同时也看看他，咱们实际上呢，慢慢就受到熏陶了。因为我父亲也是很爱好这个绘画的。那么到了小学的时候呢，就是中学的时候呢，这字体美什么都得全，都得要。那不能说这一头成绩很好，那个不行，那不行的。所以像美学、体育、文课本都好。但是到了初中的时候呢，是我干爹的同班同学，他上海美术专科学校同班同学来教我们的美术，那么这样子呢更容易吸收了嘛，这样的。所以从呢一直是给我，因为我干爹后来到上海去了。上海去呢，我每年寒暑假到他那去画的画，请他请教，这样的给我指点，所以一直就没断过所以这个才打下了良好的基础。那么后来呢，因为我是出身贫农没有地的，没有分给我土地了，我们家种地，那么就是又是成绩又好，然后学校里向呢向工农子弟开门。那么就60年，潘天寿先生59年当了院长，然后向60年向工农子弟开门，华东6省铺天放的第一次招了18个学生，有6个是工人阶级，有6个是贫下中农，有6个是城里长大的。那么我得到了这样子的良好的教育，也是机遇嘛。过去根本没有条件去学这种美术的了，所以一直就是等于是一贯的下来。当然是我其他成绩都挺好，那因为这优先考试嘛，优先考试就考上了就是那从事这方面的义务工作了，就是这样的。D'accord. Merci beaucoup. Alors maintenant, une toute dernière question avant de finir notre interview. Je voulais savoir vraiment, moi personnellement, et pour partager aux auditeurs, comment est-ce que vous voyez la différence de style entre vos œuvres et celles de vos contemporains occidentaux, c'est-à-dire une comparaison entre ce que vous faites, qui est quand même nettement particulier dans la collaboration que vous faites, nous en avons parlé avant, et ce que les occidentaux, l'art occidental et la façon de voir les choses occidentales. Voilà, je voudrais avoir votre impression sur ça. 中国画呢，因为我们国家是属于特殊的情况，社会主义国家，要就艺术为人民服务，让人家看得懂，是吧？你看音乐也好，电影也好，都是陶冶情操。那绘画也是这样，书画也是这样的，所以就是说要深入生活，反映生活，就像现在中国
提出来就是金山银山，青山绿水就是金山银山了。现在就中国发展旅游事业很旺，到处都是这个美好的环境中国就这个藏历山河是吧？这个地域框四季这个是变化也很大，所以一年四季都不断的。那艺术作品嘛，习近平现在同时提出来要贴近生活接地气。那么一定要就是说画的一些不能搞变形的，搞变形西方一些国家那它是随心所欲了，它变形的人家就那这种美感我们就享受不了。那我们要看到生活当中就是说是怎么样的，只有在提炼提高给他这种陶冶情操吧，就是这样。现在是这么个情况，所以我们呢，因为又是搞出版工作的，又把握了这个方向，自己呢就是说有这个功底，也就是说觉得要写实，以现实主义为准，是吧？这样的，所以就是一直到目前为止的风格还保持着这样的。中国那个传统的中国画呢，它是有从宋朝就开始，所以它是主要是用那个墨，就用墨用这宣纸，所以它其他也就颜色都不会很多。那么就是墨呢，就是就分五色，就是中国画很雅呢，因为它传统中国画呢，它就用从墨不同的颜色来表现。所以呢，中国传统的画呢，我认为也是中国画当中非常美的。那么我们现在破的这个画呢，因为我打破了这个，因为我不是美术学院毕业的，那么我喜欢美的东西，我喜欢那个漂亮的东西，所以呢，我就会这中国画用中国画的元素，比如说中国画的纸跟那个墨，那么再加上西方的颜料，所以不是传统的去用画出来，我是用泼出来的，所以所以我会用很多的颜料把它就是我比如说我看到什么样，今天看到什么样的美的景色，那么我回来以后用哪个色调来把它用很多颜色，就是泼到那个宣纸上的。因为宣纸跟普通的那个我们水粉花、水性花纸不一样，它有渗透力，互相它会渗透。所以我们的画为什么叫彩墨交融呢？它各种颜色互相会融合起来，所以我们取的彩墨交融。所以我们这个画呢，还是基本上是用中国画的元素，那么用我就是随心所欲的那种手法，这样泼出来的。那么像徐老师给我上面点缀了，就更完善。就是原来我一张彩墨画呢，有的地方还是不是很完善的，徐老师点缀一下呢，就比较好了。然后我跟西方的不一样的，因为西方呢，它还是基本上都是很边形的，它都是更大胆，色彩可能更艳丽，更没有那个框框，它没有要去像我们刻意的要去表现什么。所以西方的艺术，我们这个我也很崇拜这个西方艺术，因为我觉得他们的东西也是很向往。就像莫奈的后花园，那个梵高的那个向日葵哈，真的是我觉得是，已经是无人可比，非常非常的那个欣赏，非常非常的那个喜欢。Et je voudrais vous remercier infiniment d'être venu si loin dans nos locaux, 70 et 80 ans d'après ce que j'ai compris. Merci beaucoup en tout cas d'être venu avec nous. Je le rappelle, vous exposez en ce moment vos œuvres à la Galerie Art en Trans dans le 3e arrondissement de Paris. Retrouvez cette interview sur LCF et restez avec nous. Merci beaucoup.